呀，真快给吃上了。我缺柴园功夫，你给吃上，这啥？不用吃啊，我就啥？我就是看看，你这咋还有酸汤了？肯定啊！你瞅瞅你，哎呀，我不吃，哎呀，我肚子不舒服，这东西都不敢吃，你知道吧？你知道我刚才上菜园那时候我勒个天啊，那肚子拉稀，你知道吧？你这我记得我不是吃的那饸饹面，是不是都没有消化，直接都拉出来了？你把我那行吗？你给人不给人？我就是你说，我肚子不舒服，你关心关心我，你看看。你有没有眼力劲啊？你不还要整个吃的呢？啊，又拉又啥？你给你个嘴巴给上，别再说。不是说真的，那拉着噗吃都出来了。哎，行，我去洗手去。媳妇儿，你这我肚子老是疼，我跟你说，老难受。行，那你别给我说了行不行？你我饭吃完你再说行不行？你先逗我去行不行？别给我真急好不好？吃完饭不能让我俺生。有人，你弄啥你呀？哎呀，我不小心。真恶心人啊！你不说肚子都难受。就跑外边去，跑外边放行不行？那就是衣服放。行，我出去好。去。哎，媳妇，我这一会肚子真老难受，你看，你不是你干啥的？不是你不关心我，你还给他揍我呢？你能不能让我好好吃顿饭啊？你这回行了行不行？你别捣乱行不行？我捣乱啥捣乱了？我没有捣乱啊！我肚子老难受，你看，哎呀，你不是你不关心我，你还没事找我的事，你看，我真的出去真的。